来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字。古早人讲国政调和泰，官清民主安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，就是民。这个民就是百姓民间的意思。咱咧讲人民，若颠倒变的词，就是政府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，咱做伙来看到读做民意，这是一个社会内底大部分的人的意见，因为无可能大家意见拢共款，敢来当看大多数民众的想法。若是代表民意的人，咱讲是民意代表。第二个词读做民主，这就是国家主权是属于全国百姓的。国家的政策都要以民意为主，百姓有自由透过选举来控制国家的政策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即嘛是民主时代，国家主权属于全国民众，国家施政拢是看民意，人民依法来选民意代表，决定国家政策，这就是民主社会珍贵的所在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民，提供予大家来参考。